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听说老师们都要来了，小哥特地去理了个发啊。今天加上刘哥的加持，指定能大火。我们继续洗空调，开路。这走了半天，好像没看到老师来了嘛？不是讲今天来的吗？这几个阿姨倒是在那拔草。小哥发现了一个比较好的一个，好像挺实用的。等会儿带大家看一下啊，有个小东西，空调的小东西还挺实用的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达教室，但是在教室里，小哥发现一个对大家都挺有用的，尤其是家里有小孩的。你看刘哥又戴个帽子又上镜了，今天刘哥穿的真干净，可惜又没有老师。刘哥有什么想对我们的粉丝讲的吗？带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蛮好的。来，大家看一下这个东西，我觉得挺不错的。好像以前修空调还没怎么发现这个东西啊。这个东西它是用来挡风的，但是我发现它有一个设计还挺巧妙的。它虽然挡风，你看它这个上面全是一个孔一个孔的一个小眼儿。这样的话，它挡风的时候，它把风这样就可以扩散完以后出来，而且风量还可以。这样的话可以减少对，尤其是家里有小孩的。你假如家里有小孩，空调装的位置也没办法，只能对着床的话，那有个这个东西蛮好的，我觉得挺实用的。它这个设计的估计就是为小孩的。你看这都是卡通人物呢。看它这个设计，就是这样一个小小的一个卡槽啊，看到了吗？就是一个小小的这样卡槽，塞到空调里边，把它卡住它就可以了。它这样是既挡风，然后屋子里也凉快。虽然它挡了一点风，但是它设计的这么多孔的话，能透出来气，而且它的能量虽然吹在上面，它也会上下走。所以整个屋子虽然凉快的慢一点，但是这样对家里有小孩的特别好。我们再仔细带你们看一下啊，看，就是一个小铁片儿，不知道这个东西多少钱，小哥没研究过，估计也不贵，估计10几20块钱，可能都没有，没准9块9呢。这小孔。小哥觉得这个东西蛮实用的，所以给网友给大家看一下吧。虽然我没怎么用过这个，因为我这个空调不对着床，对着床的这个就非常好了。你看这边这台空调也有，它好像还花样还蛮多的，什么颜色都有。这个也还可以，全是小孔。它这个为什么在教室里要装这个？我觉得大家应该心里有数啊。哇，这幅画好漂亮，才发现。刘哥，你说这个是画的还是贴的？我感觉是画的啊。画的吧？喂，以梦为马，不负那啥字啊？少。小哥读书少。每天在不经意间就发现了一些这些字啊，还是读书读的少，都不认识。刘哥饱读诗书比较厉害一点。马上我们刘哥这个书法比较厉害，给大家表演一下。写的字确实不错。这写的啥？江苏啊？不是写个精忠报国的吗？精忠报国。重写。这个人啊，长时间不写字，这字都忘了。不行。写粉笔字体。今天我们又另外搞了一栋。五星红旗迎风飘扬，胜利歌声多么嘹亮。现在我们你这跑什么玩意儿啊？教您3个空调最帅扛把子要去吃饭了，到饭点了。今天我们不去昨天那家快餐店了，昨天那家生意实在太火，今天换一家。今天有肉吃啊！你看，昨天你们说胡叔没肉吃，今天胡叔有肉吃啊！现在午觉睡完了，继续干活。
还有点迷糊呢。擦一擦，擦擦更好看，擦一擦，擦出健康来。新学期新希望，加油！小哥又发现一个，那这种就没有我们上午看到的那种第一种好，这种就是一层这个就像窗帘一样的，这个它就是不透气的，冷风完起，完全在这个上面，这样的话它只能这样压住风，反而没有上面那一种好，知道吧？大家如果家里有小孩的买的话，就买早上那种啊，不要买这种。你看，像这种不透气的，就像跳舞一样，哒哒哒哒哒哒。它不仅这样，而且还吵，它呼呼呼呼声音。学校正在全面消毒。像这种白色的也不咋地，这种烂罂粟料子，你看这也是不透气的，反而这个晃动还更厉害，看吧？这个不行啊，这个也不行，还是那个透气的好。本期小哥给大家讲了这个家庭实用小窍门，有3、4种，有没有学会？学会了你就不得了啊！这个对家庭都是好的，好吧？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